管花下睫毛有这么深？我也来试试。吸管有了，涂点眼线液。见证奇迹的时刻，再多挣几根。感觉不太行啊。一毛你的同款睫毛夹，咱也买了。据说无节新人都可以，啥也不说。咱们先开机预热，等到这个胶条变灰啊，就可以开始用了。咱们直直的把它给夹住，然后松开，难翘的。真的有点东西。喷雾却搬重。找好角度，闭上眼睛，然后喷的时候我们要轻一点，距离呢稍微远一点点。再试一次。无语了，加人呢。这确定不是用来喷墙的吗？100万人点赞的假睫毛辅助器，就这么一放，2涂3贴就好了。这还需要什么镊子啊，家人们？信手捏来。刘思瑶画下睫毛的这个刷子我也收到了，就是不知道我这个道家能不能行。来浅浅的试试水，就这么用刷子在睫毛膏上刷刷刷。我真的刷了好久啊，根本就没有它效果那么好。你看，这个是没刷，这个是刷了，没啥区别。总体来说，今天的测评还算成功。至于什么该买，什么不该买，你们都清楚了吧？家人们还有什么想测的呢？留言告诉我。